今天来医院挂药水，今天是第4天，感觉好了一点。是挂药水，3瓶药水，要挂2个小时。挂完今天我不想再挂，不管好没好，不想再挂。要挂还不要挂？要好彻底啊！太耽误时间了。耽误时间可不要好彻底啊！10点整。躺下休息一会儿，躺下去睡一觉。来，手机拿走。睡一觉。看一下，这么多人逛街，这么多人逛街。我老公说想吃苹果，来买2个苹果给他吃。药水啊，已经打完了。然后我老婆买了几个苹果过来。现在去吃饭，吃完饭就回家了。就听网友的意见了，好多网友说要我买这个生姜还有红糖熬水是吧？今天我老妈买了一些生姜过来，还有红糖，我试一下看一下有效果吧。从风门里来一块，也很甜的嘛。再让它熬一下。这我邻居在盖房子。宝宝，好心情带你。天之蓝，你的心肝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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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黄头姜。现在熬好了，不知道这种方法管不管用？大家看一下，这我全家人啊，5个人感冒。这3题是我的，这3题是我的，其中有2次是以前的，不用吃了，吃最近的药。我妈的，我爸的，我姐的，那里是我小孩的，这么多药，这药太多了，希望能够尽快好。那边气质好，你看你的孩子，我是我全家人的病毒的源头。对，我哪里跌倒哪里擦一下。膏药。我估计还有这个，就是给你顶我了，好吃不？你小孩的胃好难擦，我擦过，我感觉好难吃。我擦过。以后他长大了，他就会，哎，姐姐，擦一擦。哪个难吃呀？为什么肉要难吃起来？哎妈难，说不出来的味道，反正不好喝。现在是今天打这所以那个没说哈，说啥？把这煮了那个，就是反正他有人晓得吗？我舍不得这一来，这实在是喝不下，这满满的一大碗了，喝了一大碗。好，现在我要跟我小孩保持距离，我要走。我背。